花友们周末好，今天来给这颗朱顶红分球啊，已经长了挺多小球的，然后我看了一下它的根系也是满了，所以就把它准备分盆，然后也是同时也分球啊，看一下它的根系啊，根系基本上已经是爆满的状态了。然后我今天跟大家着重说一下分球啊，因为春天的时候我是直接掰的，掰坏了好几个球啊，比较心疼啊。我跟大家说一下正确的方法啊，我们先用手直接就这样扒拉一下，然后把大部分的土壤给去掉，就像我这样直接抓，抓完之后你再拿这个高压水枪给它冲洗，就是有些土嘛，你扒拉不了的，只能冲，冲到后面干净之后，然后我们再给它分球啊。这样的话就不会损伤它那个小球的根盘，你掰不好的话根盘在上面，球就直接掰下来了，这样的话它也没办法就是长根的，所以说一定要把它的根盘给掰下来。像我这样掰的话，你可以就用力一点啊，左右左右摇晃一下，这样就可以掰下来了。即便我们已经把土壤冲得差不多了，也是挺难掰的一个状态，所以说还是得把土壤彻底的冲干净，你再去掰这个球，不然不太好弄，真的不太好弄。这是第一个，也比较吃力，弄这个东西。像这种小球的话，它的根系比较少，所以说你掰起来是挺容易的，你看，轻轻的一掰就可以了。可以看到它上面是带根系的，这种不会有问题的，你只要朝土种下去就行了。你看这种小球都是比较好掰的。那最后一个，这个是连体球啊，这个特别难掰，我掰了好久，就硬扯，主要就是它下面的根系缠在一起啊，你这样扯很难扯开。好了，就这一堆。这个的话我不打算给它再分了，让它长在一起吧。然后这是一个母球，应该养了2年多了。最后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品种叫做安莫，这个是连体的三个，然后这是单独的一个小球。好，谢谢观看。